小朋友，出来跟叔叔玩啊！有什么好玩的呀？我有小汽车，看，可好玩了。出来呀！你先扔进来，让我玩一下试试，好不好玩？嗯，那好吧，你让你试试。怎么样，好不好玩？出来玩啊！不好玩，行，还给你吧，没有我的小火车好玩。哎，这小孩儿，那我还有好吃的冰激凌，你要不要吃？冰激凌太好了，看，奶油味儿的冰激凌，你要不要吃？不要，我不喜欢吃奶油味儿的，我喜欢吃巧克力口味儿的。小孩儿，我带你去找奥特曼玩，你去不去？奥特曼哥哥，太好了，我去，我去。咚，不用去了，我来找你玩了，乔治。啊，这，你们俩玩吧，你们俩玩吧。